抱着灰机上飞机，飞机起飞灰机要飞。新婚的舒淇不改俏皮本性，今天要来挑战绕口令。和尚端汤上塔，塔滑汤洒，汤烫塔。口齿清晰，咬字清楚，前两个都顺利过关，再挑战一个试试看。红凤凰，黄凤凰，粉红凤凰，黄凤凰。红凤凰，黄凤凰，粉红凤凰，黄凤凰。红凤凰，黄凤凰，粉红凤凰。红凤凰，黄凤凰，粉红凤凰，黄凤凰。哎呀，女神的舌头都要打结了，挑战四次都 NG， 实际测试看看，这句话真的有这么难吗？红凤凰，粉红凰，红凤凰，黄凤凰，红凤凰，粉凤凰，红粉红凤凰，我不行。红凤凰，粉凤凰，粉红凤凰，花凤凰，红凤凰，红凤凰，红粉凤凰，粉红凤凰，红粉凤花凤凰，红凤凰，粉凤凰，红凤凰，花凤凰，红粉凤凰，粉红凤凰，凤凰花中凤凰飞，粉红墙上凤凰画。到底是什么颜色的凤凰啊？不管是红凤凰、粉凤凰还是黄凤凰，还真的有点难念。四个民众只有一个人挑战成功，也难怪女神舒淇念了那么多次都卡关。虽然国语绕口令挑战失败了，不过舒淇的台湾国语可是讲得超级溜。去胡华换店，呼呼呼呼。记者黄少平、罗一景台北报道。飞机起。